是个对歌曲包容程度、接受程度都非常非常高的歌手。卡布期间更是什么都唱，什么都唱得很开心。周深对唱歌是真心的热爱，发自内心的热爱，绝非大多数小鲜肉那种为了恰饭摆出一副热爱的表情。我从未见过有谁在访谈中没事就唱两句拦都拦不住的那种，当然跟他的性格也有关系。周深其实日常也在创作，每一首翻唱的歌曲也都加入了自己的改编，加入的还都算比较成功。但他对自己的要求很高，觉得达不到自己的要求，他不会发出自己一首比较完整的原唱作品。而且周深他本身的创作能力，尤其是写词能力，他自己认为并不高，所以发出一首令他满意的原创作品真的很难。当然我并不是说其他创作歌手对自己的要求不高，只是周深个人对自己的要求真的挺高的，而且自己如果现在这个阶段发表原创的话，一定会受到很大的关注。所以不管他是否搞创作，凭借他独特的声线，他能 hold 住不同风格的能力，他的唱歌技术，支持他的人一定会越来越多，给他写好歌的人也不会少，他拥有了一群神仙朋友和歌迷朋友们，所以是否搞原创对于他来说也不是特别的重要。我都不是一百度，只不一度各自在忙，当天下只剩我脚步不怕烟里混沌展开。当然如果他能够自己作词作曲，那也是件很令人骄傲的事情了，情商是真的高，没有见过他说过什么不得体的话，反而极善共情，极善帮人救场，虽然话多且密，但从不出格，对尴尬的场景话语有超强的化解能力。看周深参加的综艺和访谈都不会担心冷场，他会用大量的梗彻底地解决到那些部分。而且老实说，周深如果不能被大众听到，搞小众了，那真的是大众的损失，因为这个声音真的太治愈太美好了。大家何不来看一下张艺谋对周深的点评，柔情似水，缠绵悱恻，恋恋不舍，年轻非常的低沉。我个人非常喜欢这里面的一句话，年轻非常低沉。张艺谋的点评实际上道出了周深在深厚的勤奋，纯歌星的勤奋方位比大部分想象的要简单许多，却又艰难许多，那便是每日坚持不懈地做一件事情，发声练习。周深的发展相信许多的粉丝朋友们应该是可以听出来的，多种多样设计风格的周深现如今早已被大量的人关心到，因为自身 vocal 整体实力充足强大，当他演唱的著作被倾听到的情况下，被大众选定的概率当然也就变大了许多。眼中人心中去牵动着某种被忘却。